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 Ranger Man 频道，我是阿 Man 的弟弟阿仔。今天来拍我人生之中第一台接触的电动车，加上中国车 BYD Atto 3。我懂，我是最慢的那个了。不过，一般上你看到的影片都是官方邀请或者就是试驾 demo car。Ranger Man 频道肯定要不一样，我今天就直接跟车主借车来拍，所以我也问了车主关于一些 service 的问题和项目。还有每个月打电花了多少钱，充电的价钱和知识，有没有里程焦虑等等，这些相信都是想购买电动车的你真正想要知道的。到底电动车有没有网上讲的那么神，真的是省油钱加上保养钱？重点车主他还是每天都跑 outstation 的人，这个就打破了网上讲电动车只适合在市区用的迷思，反而跑远路更加适合。在这个非常精彩的影片接下去之前，麻烦新来还没订阅的观众帮我点个免费的订阅，顺手再来个免费的赞。很多人以为订阅是要付费的，其实真的是免费的，你点试看看，看，是不是没有收钱，什么事都没发生？阿仔不会骗人的嘞。先跟大家报告一下，这辆 Atto 3是 Standard Range， 而不是你一般上在 YouTube 上面看到的 Extended Range。听名字你就知道 Standard 跑的距离是比较短，官方写说是410 km， 不过车主反馈当成以下就好啦。Extended 的话就是480 km。重点是价钱方面Standard 比 Extend 便宜了接近16000块左右。配备方面是少了一点点，例如电动尾门。所以我个人觉得 Standard 其实也是蛮有性价比的啦。这个颜色我个人就蛮喜欢，带紫色的灰色，像我这种闷骚的人就非常适合。觉得一般的黑白灰银色太过烂大街，红黄蓝青太过高调这个紫灰色绝对啱你的啦。整体外形来讲还不会到很电动车很未来的感觉，还是比较遵守着汽油车的设计风格，一般人都能够接受的设计。先看看车头虽然没有了油车需要的进风口纱洞，不过头灯之间还是有一片银色饰板做连接。重点是材质也并不是非常 cheap， 非常闪下你3000的 chrome， 而是用欧洲车都惯用的 matte surface chrome。日本车还是喜欢用 gloss 面的 chrome， 不懂大家有没有看过那种车头全部都换成 chrome part 的车个人审美啦，看起来确实很廉价，而 matte chrome 看起来更有质感，而且这个材质也延伸到全车。因为我是读美术啦，所以对这些材质颜色的细节会比较注意，这个应该比较少车评人发现到啦。头灯当然都是福利白灯，电动车还用黄灯，不是要给人家笑了咩？在开灯过后，它也有贯穿式的车头灯。不过好像我也没有看到其他的汽车媒体有提到过这一点，因为中间的这个灯组真的是比较暗，白天拍摄的话一般上很难会注意到。往下也是油车的感觉，左右都有雾灯做的设计，虽然是没有雾灯不过它还是有做了通风口的设计，可以导风到 brake 来进行散热。材质方面也是采用 gloss black， 车侧材质也是用 matte chrome 来做这个窗口的装饰条。C pillar 这里还有一大片的饰板，有勾勾的设计我感觉啦Atto 3是有想要做仿生学的设计。等一下进到车内就更加明显，这片饰板可能是要做成龙鳞的感觉，好不好看嘞你留言告诉我一下。跟的这里也有一个 BYD design， rim 就是一片花这样子的 design， OK 啦，不会特别美，还可以接受。来到车尾首先贯穿的 LED 尾灯非常帅，整个就是 Lexus 的感觉，线条也是比较圆润。不过上面的这个 Build Your Dream 就有点尴尬啦，直接放一个 BYD 其实就很好看了的。往下还有 Atto 3和 EV 的名牌，没有把 spec 直接写出来，所以你从外形几乎是分辨不出 Standard 和 Extended。整体外形绝对不会让你眼前一亮，坠入爱河的感觉。不过这种设计反而是经久耐看，可能7年10年过后你也不会觉得过时或者是难看。毕竟比亚迪元 Plus 也就是我们的 Atto 3其实就是 BYD 的全球战略车款，加上它又是一个比较不被熟知的品牌，所以肯定还是要往大众接受度高的方向去设计，而不是非常有个性由车来选车主的那种感觉。内饰和外形就天翻地覆，外形非常不选人，内饰非常的选人。首先颜色搭配就和中国版本的是一样，非常大胆的蓝白为主，红色为辅的配色。配色大胆还不用紧，重点设计也够大胆。Dashboard 一眼望去，蓝色的部分做了很大的曲面，白色的部分就有类似肌肉的线条。
我是没有想到什么日本车甚至德国车敢这样去突破啦。屏幕因为可以旋转打直，所以冷气也被放到很下面，跟 Center Console 是连成一体。Center Console 这里也是满满的高级感，只看这个部分不看 logo， 真的想象不到它是一辆中国车。材质atas这点是肯定了的，就连字体 BYD 也有注意到，不是用那种肥肥粗粗 pattern 多的字，整个质感就上来了的。豪华车的感受真的是在细节当中堆积出来的。Meter 也跟传统车不一样，Atto 3是一片小小的 digital 荧幕，如你所见反光是有点严重啦，都差不多要看到我这个帅气的脸了。Audio 6115km， 挑战看看有没有更高里数的 BYD Atto 3。Steering 造型到材质也都是满分，平底设计是基本了的，还有最近大家都非常喜欢用的圆形 airbag。后座空间 B segment SUV 来讲，OK 啦。虽然地台是比较高，因为要放电池的关系，不过还是可以支撑到我的大腿。后座的门板材质和前座是一样的，没有软材质变成 hard plastic 的这个情况出现，这点真的是比很多日本车还要良心啊！还有让所有 Vios 车主们羡慕嫉妒恨的真氛围灯，不过好像是 standard spec 的关系，它的颜色就比较少。虽然配色是非常浮夸，不过造型方面，我相信 BYD 也是有自己的一些小心思。我感觉就有点像龙的配色，上面蓝色，肚子白色的一条龙。坐垫的白色部分也可以看到有类似鳞片的这个线条。不懂 BYD 是不是有中国风的创意在里面？在我试驾的时候就有发现到一个跟各大媒体不一样的缺点，就是开快会有蛮严重的左右飘。重点是我的速度也没有很快吗？这个也是车主感同身受的一个缺点，他本身也是有跟我反馈到啦。因为就我的理解它的电池是铺在中间，再加上毛地令的后悬挂，就不应该是这种表现的嘛。不过可能是依照适合中国道路的 tuning， 所以太过 run。再来就是跑快风声会比较大，一方面也是因为完全没有 engine 的声音的关系。优点就是它的车脚够 solid， 真的有德国车的那种厚重感，过动过弯不会跳到你不舒服，不会软到你不懂压过什么东西，就是让你知道路况的同时还能够保证舒适性我自己的总结就是维持在100到130 km/h 的时速，就是 BYD Atto 3的 comfort zone 了。车主也有讲，如果长时间踩着150以上的话，就真的是看着你的电量跌。续航焦虑方面其实车主的心态真的是非常非常好，并不会算好或者提前安排什么，他就随身携带充电枪，真的遇到不够电，找插头charge啦，找隔壁店再喝个下午茶就 OK 了吗？这样 chill 的心态不要讲你们连我都佩服再来就是大家对电动车最关心的3个问题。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这辆 BYD Atto 3关于保养方面的东西。我本身也是和你们有着一样的一个疑问，就是 BYD 的车现在要去哪里 service？ 可以看到这辆 Atto 3因为是几乎天天来回 JB 过浪，所以公里数真的是非常高，一天几乎都跑了200多，目前总共是已经跑了6000多 km， 而第一次的 service 是在5000 km。由于 BYD 是 3W 代理的，所以 BYD Atto 3暂时是先回到 Hyundai 的土库 service。第一次的项目其实就是检查而已，并没有什么要更换的东西，就跟我们的汽油车是差不多的啦。之后陆续要 service 的项目也就只有冷气 filter、coolant、brake 油、雨扫水、brake 皮等等大家你就自己看情况来换啦。不过车主就分享了一件趣事，不确定车主是不是全马公里数最高的 Atto 3啦。就在他去 service 的时候， Hyundai 的 service center 既然讲他们的电脑还没有准备好，还没有办法做 inspection， 所以其实这辆 Atto 3是还没有真正的经历过第一次 service。 不过车主是问了 SC， 他们是讲本身技术原因的关系，所以是不会影响到 warranty， 只可以等 SC 准备好了再叫车主回去 service。 第二也是大家会比较关心的，就是每个月充电要花多少钱。先来讲车主之前打油的钱依照他这个工作需求一个月几乎要打了整1000块的油钱，是非常非常的重本。再来讲讲车主的充电习惯，他都是中午下新山工作，晚上回到居銮，回来过后就在家里充电，一直到隔天早上，差不多是充了8到9个小时啦。在换了 Atto 3过后，车主是讲说电费起了300块左右，那时候是才买车的第15天，这样算到来平均一天是打了20块的电，一个月的话也就是600块左右。对比打油钱的话，其实是省了蛮多啦。不过充电时间，我看中国媒体他们的测试
是讲说从10到50%的充电速度很快，不过50%过后就慢了下来，可能是为了控制温度，保护电池啊。好的充电站是可以长时间大功率的放电没有错，不过太大的电力可能电池本身接受不了，这个也是电动车会比较麻烦的一点，就跟我们手机的原理是差不多啦。你刚开始充电是没有事情的，越充越久就会越来越热。再来第3就是充电站到底是怎样算钱的？我们还有每个礼拜更新1L的95啊、97啊多少钱？而电的话怎样算？什么标准？这个相信也是大家，包括我都在好奇的。车主虽然不经常去充电站，不过身为电动车车主，你还是有去研究过了的。每个充电站的收费方式都几乎差不多，就是用每分钟来计算。不过有的是每分钟1块多，有的是每分钟4块多，这个价差就有点大啦。然后我自己也做了一点功课，价差那么大的原因可能是分为以下几种原因。第一就是充电站本身的 spec， 大家比较熟知的区别就是 AC、DC 的差异。AC 就是交流电，充电速度会比较慢，功率比较小，适合我们一般的家用电器。DC 是直流电，一般上就是被称为快充。AC 和 DC 的价格就已经有差异了。再来第2个就是功率，打油有 liter， 打电就有 kilowatt， 每个充电站的 kilowatt 都是不同的，从30到180的都有。而马来西亚目前最给的应该是350 kilowatt， 因为每个充电站的放电功率都不同，所以也是影响价钱的原因之一。最后就是机器的散热。你不要玩了嘞！同样拿手机来举例，charge 电的时候，手机的电池会热，charge 的插头也会热。只要有电，无论是接或者放的都会热。尤其是大功率，可能350 kW 的充电桩，它们的散热冷却系统就要再下更大的功夫。为了能够持续输出，同时保持充电站本身的耐用性，散热性能好，功率自然可以去到更大。同时，在研发散热系统的时候，成本也就增加了，充电站的价格自然就会比较贵。散热这个东西是对电动车也好，充电站也好，都是未来很大的一个考验。相信这个也是未来电动车世界里面要突破的一点。都看到这里了，刚刚还没有点订阅的，记得来点个订阅啦！这部影片都是我整理了749天的，急需一个免费的订阅来支持我，只需一个订阅即可给我动力。可以的话再来个赞啦！关于电动车你有什么看法都可以留言告诉我，感谢各位，拜！有彩蛋不要走开，带你们感受原生野超的威力，轮胎都抓不住。